终于来吃韩国赫赫有名的大瓦房酱蟹啦！平日可以预约，但周末就要现场排。我们提前了1个小时来排，11点20分左右就能进去用餐。我们点了2人份酱蟹，共106000韩元。酱蟹很新鲜，蟹黄饱满，就像果冻一样，一吸就出来了。蟹壳内边边的肉很肥美，挖出来跟饭搅拌在一起吃，超满足。老公边吃边喊马西索，就知道这有多好吃。别看这样好像很少，其实2个人吃完都觉得超饱。但我觉得大瓦房比韩女士稍微再咸一点，感觉要配2碗饭，吃完会有点渴。若周末要来吃的话，建议最好提前1小时就开始排队哦。